中午就先在这家客栈休息了。如姑娘，多吃一点，估计晚上还要赶不少路呢。谢谢太子殿下。我去喂马。 放开我，你这个没教养的！柳阳郡主，为什么你会在这儿？莫言哥哥，听说你要前往清水寨，我担心了一个晚上都睡不着，就怕你受伤了，可怎么办？所以我就瞒着所有人偷偷跟出来了。微臣以为，郡主还是回宫比较好。此次出行并非玩乐，旅途凶险。郡主如果执意要跟着，恐怕会有危险。凭什么他可以去，本君就不行？柳阳，不许胡闹！太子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骑马过来的。太子哥哥，你都不知道，为了跟上你们，我骑得好累。太子哥哥，我要坐马车。那是给如姑娘准备的。哪有让郡主骑马、下人坐马车的规矩啊？在这儿，本王就是规矩。